我们现在进入这个监票系统哈，那进入的时候呢，我们会看到上面是那个候选人啊的资料，那底下是我已经注册的投开票所哈，我现在有四个，代表这四个是我的那个责任区啊哈。那如果我要加入，我按这个加，那我就可以在这边选啊，我也可以输入关键字来输入啊，那输入啊，输入之后啊，好点进去，那我就可以按加入或取消啊，那当我这边就是我加入的时候，我这边有就是我的选区嘛，啊，我到了投开票的当天，我就点击进去，好，这边我就可以输入候选人的票数，好，那我如果要输报单，我就那个拍照，好，拍照之后我这边有一个上传，我这边去选一个输报单的档案，好，就可以上传了，好，那上传之后呢，我这边就按提交，好，那就像刚刚我，比如我现在输入十票，这边输入。一百票，里面输入，啊，假如这是这个候选人的票数，好，那我就按提交，那我就票数就上传上去了。那上传上去之后呢？好，那这边就是最新即时的那个票数了，啊，那如果这个投开票所有两个以上的志工，他输入的票数不一样，我们这个投开票所这边会加一个。那个警示说，因为票数不同，有可能前面会有一个红色的旗子警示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就可能要进去再确定一下。哦，这是我刚刚输入的嘛？所以我进去就是刚刚我输入的那个票数。好，那另外因为这个投票所没有别人嘛，如果还有别人，我们这边可能会列出其他人的那个输入的票数，自己可以核对一下，这样子。